憋不住了。哇，那我要吃夜宵。滚呐！我要吃夜宵，快起来，胡同，我要聊聊。不吃夜宵不许聊聊。关键是家里没夜宵了， 12点了，别想刷物资了，是吗？那出去！开箱了，开箱了！哇，出去！冰箱规则怪谈：一、凌晨12点之后千万不要洗衣服，一切后果自行承担；二、烤鸡会刷新在衣柜里，请尽快拿取。又玩规则怪谈，我睡觉去了。不是你自己要吃夜宵吗？啊，好恐怖，我害怕了。你吃到底吃不吃了啊？我不吃了，我睡觉去了。不是虎子呢？我哪知道虎子睡觉去了呗？把他找过来。虎子呢？虎子呢？哎，虎子在洗衣服。上面说了12点之后不能洗衣服。虎子不能洗衣服。虎子，我不是虎子，我是章鱼哥。他被章鱼哥附身了。怎么办？虎子，还我们虎子！章鱼不会还哥，给你们虎子的，我是章章鱼鱼哥，哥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想办法，想办法！人生要快点 under the sea。我们这下都有救了，是章鱼哥最讨厌的海绵宝宝。我最讨厌海绵宝宝了。加油，海绵宝宝，加油！ Be something you wish。听到冰箱里有个这个，章鱼哥呢？不知道啊。啊，这是章鱼哥啊！哦，兄弟们找到烤全鸡了吗？他说被老鼠拿走了。啊，不好，你们的烤全鸡被老鼠偷走了。咱家哪有老鼠啊？不知道呀哎，我听见老鼠叫了。哪？在厕所，在厕所。厕所有老鼠，厕所有老鼠，厕所。哎呦我！烤全鸡拿过来，谁让你偷烤全鸡的？兄弟们吃夜宵了，太冷了，没啥食欲，要不明天吃啊？确实太冷了，我回被窝躺不。啥意思啊？开空调。不耗电啊呢。哎呀，这台是我新买的 TCL 真省电 SE 空调，超预计能效 APF 值4.5，还有全自由变频系统，而且双出风口，最大出风角度130度，既省电又舒适。网上买的靠谱不？这是 TCL 和京东联名的省电空调，还有京东送装服务，可以放心购买，首发下单还送3年电费呢。行，我也去看看。啊，先吃夜宵吧，先吃夜宵。哎呦，太爽了！烤苹果花，该翻面了，该翻面了。光顾着吃了。红盘小辣酱。把它干掉。蘸酱。麻辣鱿鱼须。一会儿就打点。有点热，有点热，太热了，热热。这空调进开动，可以吃了，可以吃了，整吧，整吧，整吧。开动，开动，快乐加倍。太完美了这一口。马上蛮干爹的。哎呀，太完美了这一口。我是差不多了，你俩先吃吧，你俩收拾行吧？我也不吃了，你收拾吧。行，你收拾吧。晚安。晚安。